好，那这个准备工作是差不多完成了，我们接下来就准备证明这个反函数定理。好，那么我们上次呢是讲这个它的项级是个开级，对吧？好，项级是个开级呢，那么我们有这个，那我们定义它的一个反函数，对吧？然后呢，我们一步一步证，我们首先证明它是连续，然后再证明它可导，接着再证明它是 CR 函数，那么我们这个定理就得证了，对吧？好，那我们先从第一步开始。从第一步开始，它连续。好，怎么证明它连续呢？我们连续的定义是什么？既是连续的，就是对于任意的VU， 对于这个 U open 的话 ，G 负一 U， 那它也是 open。B， 对吧？好，但是呢 ，V 呢 ，G 负 U 其实就是 F of U， 因为它们互为反函数，对吧？那么 U open and A 呢要 open， 在这个，对吧？在这个空间里，它是个开级。那如果这样子的话，就代表什么 ？U 是哦，在这个空间里是 open 的。然后呢 ，F of U 等于 V， 我们能对它说什么呀？还记得我们刚才说什么吗？我们说的是说，我们这个 idea 是说，它的项级是个开级。当这个 A 是个开级的时候，对吧？那么这个 A 是 open， 它是在 Rn 里面 open 的， A 是在 Rn 里 open， U 也是 Rn open， 它限制在 U 上它的开级，对吧？它 F 限制在 U 上，那这个 U 也是个开级。那么我们已经证明了，只要你这个开级，那你的项级就是个开级。那么这个 U 就替换成我们这个 A 嘛，对吧？那它的项级就是一个开级 ，open n R n， 但是呢 ，F U 它是不是 F A 的子集啊？因为 U 是 A 的子集，对吧？所以 V 是 B 的子集，那么 V 同样的也是，对吧？因为对吧 ？V 是 open 的 B， 因为 B 是在 Rn 里是开的，这一步呢完全都是拓扑学的这个知识。这部全都是依靠着拓扑学来证的。好，它是连续。第二步，它在这个 B 上是可导的，那么也就是我们给定一个 B， 我们想要证明什么呢？DGB 存在吗？对吧？那我们定义同样的这个 B 加 K 减 GB 减去这个我们定义一下这个 E 啊，它等于 DF of EF of A， 对吧？
那我们证明这个 E 的逆矩阵，我们已经知道这件事了嘛，对吧？除以 K， 我们知道这个，我们已经知道它趋于零，当 K 趋于零，对吧？我们现在定义 delta K。GB 加 K 减 GB， 然后呢，我们同样，我们想要证它是在某一个 for some 这个，我们想要证明它是 bound， 因为我们让 K 趋于零的时候，对吧？因为它是在某个领域内，它是有界的，所以。就比较好操作它的极限嘛，对吧？好，那么现在呢，我们首先我们知道，那么8.1它要求的是 F 它是个 A 是 K 级，并且呢 FA， 我先考虑这个领域啊，我先写出来。f of x 一是大于等于 x 零减 x 一 ，for 当这个 x 零和 x 一呢都是属于某一个 c a exists， 同时又 exists 一个 c。这个 C 是什么 ？Neighborhood of A， 对吧？我们引理就是说这回事，就是引理就是说，如果，就是说，我们引理就说这回事，当这个 F 呢，它是这个 C 一的，并且它的这个导数在 A 处的全微分，它有逆矩阵，对吧？这是我们引理的意思。那么 FA 等于这个 B， 对吧？ FA 等于 B， 它是属于 F 这个 C 的。然后因为 C 它是个开级，它是 neighborhood， 它是开级，那么它的象级也是个开级，对吧？也就是它是什么呢 ？Open N B， 对吧？啊，不对，其实我们可以直接说它是在这个，我们可以直接说它是在个 R N 里面，就是个开级，对吧？好，我们继续。如果它是属于一个开级。那么也就是说，我们存在一个 epsilon 是个什么呢？这个 epsilon 球它是包含于这个象级的，对吧？那么也就是说，这个意思就是说 ，for 它是包含于这个相机，我们就可以说当这个 k 嘛 ，for k 小于 epsilon 的时候 ，k 小 epsilon 其实就是什么意思？就是 b 加 k 和 b 的这个距离，当这个是小于 epsilon 的时候呢？我没有什么。我们定义 x 零等于 g b 加 k， 因为它是属于属于 g 的 b 加 k， 然后呢 x 一等于 g b，
因为这个 b 加 k 它还是在这个里面，你再选，你再选它的原项，它是在 c 里面的，对吧？所以 x 零 x 一它还是在 c 里面。那么我们重新写一下，我们把这个给 rewrite， 我们把这个给 rewrite。f of x 零等于 f of g of， 对吧？等于 b 加 k 减 b。g 的 b 加 k， 没问题。当什么呢？还记得我们怎么定义的吗 ？For对吧？这样子，好，那我们现在再继续算这个 GK， 就我们已经证明它是有界的了，对吧？局部有界 K。等于什么呀？这个等于 e 负一乘 e 乘，这还是一样，其他的都保持原封不动。这让我们下面再做一点模，我们在两边都上下乘一，乘这个数，然后呢，这两个就能换一下，这两个换一下呢。它等于什么？然后你把这个 e 负一给 factor 出来，负 e 负一乘上这个什么 k 减 e k k 乘上 k 除以这个。好，我们看这一坨东西。我们看这一坨东西，它等于什么呢？因为这个 b 加 k 啊，它是什么呀 ？f g b 加 k 嘛，对吧？它等于 f of g b 加上这个嘛，对吧 ？g b 又等于 a， 对吧？所以它就等于 b 加 k。所以呢，它就是等于 e f k b 加 k， 是不是错了一点点？好，没算错，负一负一负减一的 k， 对，没问题。那么 k 就等于 f。a 加上 k 减 b 又等于 fa， 对吧？那么就是说，这里面的东西呢，它等于什么？这个方框的东西，它等于 k 嘛？把这个，对吧？我就把它原封不动的照搬下来。等于这个减去一乘 k， 嗯哼，然后呢，当 k 趋于零的时候，
因为这个 g 呢，我们已经知道它是什么，它是连续的，对吧？我们刚指纹它是连续的，那么这个它是不是就趋于零了呀？然后呢，因为 f 呢，它是可微的，就是当这个趋于零的时候，这个也趋于零，这个趋于零，对吧 ？f 是可微的，这个还记得是什么吗 ？dfa 呀，对吧？那这个就趋于零嘛。括号里的这个东西，它就趋于零。然后呢，用于 e 的 e 负一乘这个括号也趋于零，因为什么呢？e 负一，它是连续的，负一它是一致连续，所以它是连续，对吧？所以这里面的趋于零，然后呢，对吧？所以这里的东西是趋于零的，然后这个东西呢，它又是局部有界的，它是局部有界的，所以当你这个选的充分小的时候。它既然是局部有界的，那它这个趋于零，它并不能做什么，它并不能组织它整个东西趋于零。但是整个东西趋于零 ，GK 趋于零，当 K 趋于零，代表了什么？代表 G 可导啊，代表它可导呀，所以对吧？可微性我们已经证完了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证第三步，就是说什么呢 ？GSCR， 哇，这一步可能有点复杂哈。好，我们看 GCR 怎么证。GCR 就是说 ，DGY 这个矩阵是等于这个的，我们已经知道它是。可微的，那我们有这个反函数的导数的公式，对吧？那我们观察一下，它是一个不同函数的复合，对吧？你有个 y， 你先套个 g， 你再给它去求导，然后呢，你再求它的逆矩阵，这就是 dgy， 对吧？那这个逆矩这个 i 就是。逆矩阵映射，把 m 映射到 m 的逆矩阵。好，我们就研究它每一个函数，推出来它 g 是 cr， 好吧 ？OK， 也就是说，我们根据 7.4。现在先看这个逆矩阵映射，先看这个逆矩阵映射 I inverse。我们定义一个函数，我们定义好多个函数，我们定义每个 m i j 呢，它是从这个 n 乘 n 的矩阵映射到实数，就是说。A 呢，我们给一个矩阵，我们得到的是它的 A I D A I 这个 entry。啊不，不对，不是，我们定义它等于负一的 I 加 J determinant of A 删掉 I 行 J 列除以 determinant A 的行列是。我们定义这个，好，我们定义了我们定义这么个函数，我们定它干啥呢？我们先看这个定义啊，是这个线性代数里的这个定义，学性代数应该是学过这个定义的，就是说，
b 等于 a 的逆矩阵，那么 b 的 dij 呢是等于这个，然后 a 的 ji 是ijji、反正就是那个意思嘛，对吧，就是你删掉这一挨个 dj 列，然后剩下的矩阵它的这个行列是等于这个，对吧。好， OK， 那么首先呢我们知道 1 over x 它是这个的，它是光滑的，对吧，它是这个没问题。然后呢 Determinant of a 它是of its entries， 为什么呢？因为假如说 a 等于ane， 好像是这个我是不会数数啊， aen。那你这个 a 的行列是，它其实不过就是 sum and multiplication of a ij 嘛，它的对吧？它的行列是只不过是它每一个 entry 的加加减减，也就是说它是连续的，它是 CR 的。因为还是我们像我们之前那样子，我们回到这个，对，我们回看，你看我们定义这一个映射不，这个投影 projection map， 我们定义这个投影呢，你把一个矩阵，你把一个 n 乘 n 的矩阵，你把它想成这一个元素，你把它想成这里的一个元素就行了。如果你是个2乘2的矩阵，对吧，你就把它每个2乘2的矩阵你把它想成一个R4 里的一个元素就行，那么你还是这么投影，你还是这么整投影。然后呢我们知道这个什么呀，我们知道这个乘来乘去加来加去它都是它的 entry 的一个 C 无穷函数，没问题，都是 C 无穷的函数，对吧。好，那么复合一下，也就是说is C 无穷 of its entries， 对吧，也就是说对吧，那么这是 C 无穷，这就是你乘也是 C 无穷。好，其实可以不用这么复杂，我们只需要说明什么呢，这个我们还是要保留住，就是这句话我们还是要保留住，因为等会我们进证明定理会用到。其实这一步呢就是说each entry of isrational functions of entries of a， 对吧，因为根据我们这个公式它其实就是它的一个 rational function， 那么 rational function 它都是 c infinity， 对吧，如果是 c infinity 的话我们就得出来 i 它是 c infinityof its entries。 OK， 好，我们已经有了 i 是 c infinity， 那我们现在用归纳法 base case r 等于1的时候，也不能说 r 等于 k 等于1，
假如 f 是 c1， 如果 f 是 c1 的话，那么这个 g 的导数的矩阵YJ Y 它的这个矩阵亚科比矩阵我就这么写了，就是它的亚科比矩阵是 Jacobian matrix 等于什么呀 XJ X G of Y，它的逆矩阵，对吧？它的矩阵等于它的逆矩阵。如果 f 是 c1 的话，我们有它是连续的，对吧？同时呢，我们有什么 g 是连续的？我们已经上过 g 是连续的，对吧 ？OK， 那么。Fi Xj Gy 它是连续的，然后呢又因为 I 是 C 无穷，所以对吧，所以我们得出什么呢，每一个这个 entry 它的 entry 都是什么呢，都是连续的，对吧，可以把这个擦了，去把什么把这些擦了，可以 of entries， 你说它的每个 entry都是 rational of this， but 它是 c infinity， 对吧？ continuous function 加加减减的什么的还是连续的，所以它每个 entry 都是连续的。那么这个就能推出什么？这是 c1 的，对吧？那么假如 f 是 cr 的 ，cr 减一。对吧，那 F 是 CR， F 是 CR， F 肯定就是 CR 减一， F suppose 这个 R 减一是对的，这个 R 减一的时候定理成立， F 是 CR， F 肯定是 CR 减一，F 是 CR 减一，我们都说 CG 是 CR 减一，对吧？然后呢，又因为 F 是 CR 的话，这每个 entry 都是 CR 减一，这是定义。那么，XJ。y cr 减一 of cr 减一 cr 减一，对吧？然后呢又因为我们在映射一个 i， 对吧，映射一个 i 之后，它每一个 g 也是 cr 减一，这就直接推出了 g 是 cr，对吧，那这个归纳假设就已经得证了。好，那其实我们这个定理就已经证完了。好 ,OK, 那我们先来看看反函数定理的这个正式定义。对，是。
范函数阵列正式定义就是说什么呢 ？A 是开集 ，F 呢是，对吧？然后呢，我们有这个假设，对对对。然后呢，我们的定义说存在一个 A 的零域，使得 F 和在 U 和 V 之间呢，它构成一个双设。看这个图啊，就是我们存在一个 U 呢 ，A 是开的。我们存就是假如 A 在这里，我们存在一个零域，使得 F 存在这样一个双设，并且呢 G 是 CR 的，当 F 是 CR， 这就是我们的定理，反函数定理。局部它是有这个 inverse differentiable inverse。好，那么这个是什么意思呢？首先，我们用引理。说明它局部是单设，然后呢，我们再证明它在另一个领域内呢，它这个导数是非奇异的。那么我们再取它们的交集的话，这两个都满足，我们就能应用我们之前刚刚证的定理。就存在一个 G， 使得怎么怎么样。好，相信大家应该明白是什么意思。那么它是在8.3，正，我们正一下。OK， 我们根据。引理，我先看我们这个定理，我们说什么呢 ？FA 它是 CR 的，对吧 ？FA 是 CR， 我们引理说的是什么？这是 C 一，主要是 C， 那 CR 肯定是 C 一，那么我们存在一个 for some open cube， 其实就是 for some neighborhood。我们就是说 ，follows that f is 1:1， 对吧？也就是说，它是 neighborhood of A。好，neighborhood A such that f is 1:1 on A。它在 A 上是单设，对吧？然后呢，同时呢，我们知道什么？我们知道这个 DFA 是 non-singular 就代表它有逆矩阵，它有逆矩阵就代表它的 determinant 行列是不等于零的。然后呢，我刚才说这句话有用，它是 C infinity of its entries， 也就是说矩阵它的行列是 C infinity， 那它就是 C， 它那是连续的，对吧 ？As这应该改成 fx， 就对于一般的 x， 它都是连续的 ，of its entries， 对吧？那么因为它的 a 不等于零，其实这句话可以删了，因为它映射的是个实数。对吧？其实如果不明白的话，我们可以再……我说的详细一点吧。F 是 CR， 它每一个 entry continuous，
那也就是说 determinant 它的亚科必须正，其实就是它的这个加加乘乘它也是 continuous 的。 OK， 那么因为它不等于零，同时呢它这个 determinant of D is continuous， 也就是说 FA 不等于零，同时它又是连续的，那么也就是说在 A 里面有个零域 such that exists neighborhood of A such that 什么呢 determinant of D FX 不等于零，对于所有的 X 在这个领域它不等于零，因为它是连续的，所以呢这个函数呢在某一个领域内 A 它是都不为零的，是根据函数的连续性得出来的结果，对吧？翻译就说什么呢，我们翻译一下 such that它是非奇矩阵。 OK， 也就是说我们有个 U0 使得呢它是单射，我们又有个 U1 呢使得它都是，对吧？那 U 当我们定义为它们的交集的时候呢，那么 F 它两个都有了嘛，对吧？它是个开集，因为开集的有限交还是开集，它是 neighborhood of A， 对吧？它是个开集，它还是个 neighborhood of A 开集。 and U 是 open， 那我们这个 U 就是我们这个上个定理里面的 A， 对吧？我们这个 U 就是这个 A 呀、啊、CR， 对吧？ F 是全局 CR， 那它在这个 U 里面它当然也是 CR 的，它在它的定义内它是定义域的这个子集啊。对吧？那么这个函数我们就有了反函数定理，对吧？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说这个定义就是说它要我们说什么 8.3 A 是开集 CR， 那它在 A 处是非奇异，那么就是说就有一个领域 such that two opposite V over and the inverse function is that yeah.这个就完全把这个刚刚这个定理给抄过来就行了。好，那么这个反函数定理就是证明完毕了。那么现在呢我有一个例子，就是说为什么我们非要强调它是存在一个 neighborhood U of A， 它为什么是局部有这个而不是全局呢？我们可以考虑一个函数啊，
not note that states local context, but not the为什么呢？我们为什么不能这是 A 的全部呢？我们看考虑一个这个例子哈。就是 r theta 等于 r cos theta r sin theta 这个极坐标对吧？大家都学过哈。那么我们求一下它的导，它等于什么？这是它的导数，求一下就行了，算一下每一个偏导都算一下。那么它的行列式是什么？等于 r， 对吧 ？OK， 然后呢？我们看一下这个，这是 r， 这是 theta。假如这是一，假如这是二派，我们考虑这样一个，这是 a 等于零一乘上零 b， 对吧？那么 df， 那 df 就是什么呢？非奇异，对吧？因为它的这个行列式都是 r， 这个 r 呢又是0到1之间，所以它不取0这个值，对吧？所以它是 non-singular。 但是呢 f is on a only fb 小于等于二派，对吧？因为你看，如果这个 b 呢，它是小于二派的话，我直接给图了。哎，你看，它如果是小于二派的话，它映射呢，它就映射不满，它就不会满到这个整个圆。当你这个超出二派之后呢？你看，你这肯定会有 overlapping， 你这个就会有 overlapping， 也就是说你这里一个点呢，你这里一个点，你可能在这里能取到，然后在这里也能取到，那它就不是这个全局的单射，它只能是局部单射，你不能说它是全局单射，对吧？这个首先它是non-singular， 对吧？好，那么反函数定理就正式完结，下节就讲一下这个隐函数定理，然后我们就会 finish 这个微分的这个章节，然后进入积分的章节。